我不小心尝了一口砂糖橘，买箱砂糖橘送人的，不要给我偷吃啊！我才不吃嘞，从来不爱吃水果。看看家里有啥吃的，砂糖橘，尝尝甜不甜？好甜。再吃几个没人发现，这也不过瘾啊！但是要被发现了，吃奶咋的？还能打死我不成？给他喝上还不一定能发现呢。把衣服穿好，去你班主任家拜年。这砂糖橘送班主任的？对啊，动作快点！哎呦，我不了。